你好，这是你订购的那个 Baymax 的那个音效 IC，那里面总共有四句话，就是你要的那个什么 Hello I am Baymax，跟一个啥什么巴啦啦啦，还有一个 Scan Complete，还有一个什么东西啊？哦 Low Battery， 四种。那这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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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是语音 IC。那到最后，如果说你要接自己的灯的话，你这个线，因为我不知道你那个灯是怎么接的啦。那反正 LED 灯就是反正都是一个正一个负啦，你接反了就不会亮。那另外这个是按键，这个按键是我付给你的，那你到最后你要接到你的按键，你就只要把这个剪掉，去接你的按键就可以了。喇叭也是一样，喇叭我现在是接。喇叭只是这个 IC 能直接推的就是0.5瓦8欧姆的你可以试着接看看不行的话就应该是可以，因为一般大部分的玩具都是8欧姆0.5瓦，很少其他规格。那这个一样，就是你喇叭不用这个的话，就剪掉接你喇叭就可以。电源这个电池盒你可以，因为我是要试给你看，所以我一定要接电池盒。那你自己拿去之后就接你的电源。像这个电源就是红色的是正，黑色的是负，一样是接3颗电池。那我现在试给你看，这电源打开，它4种声音就是按一下就播一种，按一下就播一种，然后4种轮流就循环的这样播放。开电之后第一个一定是 Hello I am Baymax 我刚刚有按过了。Scan complete。再按一下有声音的时候灯都会亮。Low battery. Hello, I am Baymax. Scan complete. Low battery. Hello, I am Baymax. 大概就这样子。那我今天会寄过去给你。好。